《星际穿越》是一部由克里斯托弗的科幻冒影于2014年上映。影片的故事，身在位的地球人面圆窟结合进化的俊局面，热拯救人，一群勇敢的太空探加冒穿越虫洞前往的星系，找适宜居住的新家。影片以一的合成的歌展了科技和人性的碰撞，影片的定非常有意，特效也香出色，面宏大震撼人心。通影片也揭示了人文明展的弊端，人面未知世界对愚昧和恐，以及在面生死存亡所展出的拼搏精神和为的希望。影片的演容非常大，有修康安妮海瑟薇杰西卡查斯坦科恩等人出演，修康在影片中扮演主角，他的表演非常精彩，突了角色的父性和新的扎的新。穿越是一部非常出色的科幻影，踏步展热人的科技不更是人为的思考和探索。如果你喜科幻影，那么不能